谁都不是和你们不要命的吗？是真的有人在沙滩上插签子，甚至用竹签做陷阱。妈耶，这个塑料袋好漂亮呀！快住手，小心中毒！那爷爷自己都晒脱皮了，不好，已经晒伤了。你怎么还不来呀？不来了，我做活计。等等，活计可千万不能做。想知道为什么？赶紧转发给你的家人朋友一起往下看。货梯按照规定只能载物不能载人。货梯不能去电梯。货梯分两种情况，一种是标准载货电梯，有安全钳和限速器、缓冲器等一系列的保护安全装置。另一种是简易货梯，是没有这些安全保护装置的，所以一般情况下我们都不能坐货梯，尤其是旁边有禁止载人标识的，咱们千万不能图方便乘坐。我从这里滑下去。哎，小心你玩的好在人间，玩不好在阴间。那我不滑了，我跳台阶。哎，你们是非要去阴间报个到吗？主场，你是想把姐姐送走，还是想要姐姐把你送走？快把衣服脱下来，这是地马虫！那爷爷那边好多白毛毛呀！天哪，这可不是白毛毛，赶紧跑！那爷爷这是蓝眼泪，好漂亮啊！千万别去，小心被感染！好疼啊！妈妈过来，把手臂放进去泡着。哎，真的好多了嘞！哎呀，肚子！来，咱们侧躺，双脚并拢往上抬，双手也往上，保持一个侧躺的月字形。1、2、3，真的不准哎！妈妈明天要考试，好紧张啊！来，跟着我做，双拳握手吸气，屏住呼吸，还紧张不？不紧张啦！哎呀，别怕，这是刚刚设备喷了火。啊！怎么一片红的？是不是要是这么鱼了？别瞎说，这是一种自然现象。啊！妈妈，你看海面上有好多大龙。那是海市蜃楼。这个虫好吓人呀！怎么那么多脚？应该是千足虫吧，不会咬人的。捕捉来看看。不对呀，它身上有毒钩，是蜈蚣。别碰！哎呀，被咬了！快去拿肥皂水，先用布条绑住伤口上方，把毒液挤出来。肥皂水来了。快点叫车，我们去医院。阿姨，我不要咬了，好疼呀！不好，人中毒了，我们快去医院。真是太吓人了！没想到大小贤只是在草地玩，就被一个罕见的奇怪生物咬了。说实话，这个东西怎么看都不像一个生物，真的就像一个奥尼奥。但真相，这根本就不是什么奥尼奥，而是一只有着剧毒的蜘蛛，十分危险。赶紧点赞转发，让更多人知道。它叫硬障蜘蛛，奥尼奥只是它的屁股，这个屁股非常坚硬，能抵御天敌的进攻。平时它会钻进地洞，用屁股对着外面保护自己。一旦有虫子靠近，它就会开始猎杀。千万注意，它是有剧毒的。曾经就有农民在田地里干活被咬，差点连命都丢了。大家看到这种蜘蛛一定要远离。那你还知道有哪些蜘蛛是有剧毒的吗？你是不是低血糖犯了？赶紧吃颗糖！天哪，带娃出远门要应对的突发事件数不胜数，出门玩这几样东西必须得带好，尤其是最后一个，千万得收藏好。第一个，糖果，防止像大钱一样一不留神低血糖晕倒在路上，吃一颗糖可以缓解低血糖症状。要是在外面姐妹俩遇到新的小朋友，也可以进行友好分享。第二个，纸巾，在外面吃饭要随身携带，因为饭店的纸巾大都是三无产品，孩子抵抗力不好，万一通过三无纸巾接触到脏东西怎么办？还是用家里买的放心。第三个，叶黄素，孩子在外还是得保持身体帮忙。这是绞吸的保命绝招，他这是在救自己呢。阿姨，这个虫吐出来的口水它自己会动。这是丝带蠕虫的自带 buff。阿姨，你2天没见我，我热的油呀。那是
管壁湖的喂游，千万不能碰到哦。人家都报警了，这下你们舒服啦？真是崩溃了！这俩熊孩子把人家园区的草全给拔光了，保安看到光秃秃的草坪都懵了，以为有人恶意破坏，第一时间报了警。我吓得提溜俩孩子赶紧来物业承认错误，姐妹俩也极不情愿的把压箱底的零花钱赔给了物业。本来今天是带孩子到奶奶上班的地方，让她看看奶奶打扫卫生有多辛苦，结果人还没找到就被保安抓起来了。你们这是强盗行为！我正计划着闹出这么大的事儿，必须狠狠惩罚。他们俩先是偷偷的商量着什么，然后把拔下来的草整整齐齐的装进袋子里。不错呀，还知道主动打扫卫生弥补错误。快去丢了，来洗手。垃圾桶在那边。哎，你们干嘛？姐妹俩突然狂奔，我吓得赶紧追上去。他们边跑边四周张望，好像是在找什么东西。找了一路，突然看到奶奶。奶奶，我们帮你拔了好多草。哎呀！突然想起来，昨天奶奶下班后无意说了一句处理杂草太累了，腰酸背痛的，没想到被孩子听到了，放在心上。只是他们还不知道处理杂草是什么意思，所以把所有的草都拔掉了。回家后，我给他们骄傲地讲了一个故事。从前家里来了2个强盗，他们举起了手中的枪炮，击碎了我偏见的城堡，拔出了爱的符号，扬起了春天的繁茂，带领我们走向充满阳光的航道。阿姨，这有个洞哎，我看看你。哎，别碰，小心把你电没了。今天发生了太多离奇的事情，赶紧点赞转发，继续往下看。这个车刚刚被撞了。别凑热闹，小心阎王爷给你接走了。哎，我马上拔了。你这个回马枪，阎王爷可最喜欢了。你们俩以后可千万别。看我站上去的。哎，你们是在原地起飞啊？那我就在这里吧。这下面一样危险，还是会飞出去。哎呀，太吓人了！那我就站在这里看姐姐吧。站太近了，一样飞出去。